春风700MT，我是盯着发动机来的，顺便呢拆下车身给大家看一看。那究竟它是不是库存件拼凑呢？咱来看看车身零件的出厂日期吧。座椅带有加热，而且这座椅是重新设计的。拆掉坐垫，先看一下 ECU。ECU 用的是博世的，这个 ECU 的出厂日期是24年8月7号，整车布线算是比较工整的。这台车的出厂日期呢是24年11月份，所以 ECU 出厂是8月7号，也是合理范围内，不算库存。车身名牌给大家看一下，24年11月，发动机型号是283MU。车呢是我朋友买的，我给他找了一些优惠，然后邪恶的想法就是让我拆一遍啊，他也很爽快的同意了。现在干活的就是他。700MT 的外观呢更像800MT 了，这种外观应该算是春风的一个家族化设计。本来700MT 是一个海外车型，这次呢它只是一个正常的改款，但是没想到拿到国内来卖了，价格又定的比较低，所以说质疑声就比较大。所以我跟我朋友同样也是好奇，那怎么办呢？咱就拆一遍，因为很多零件上能看到出厂日期，特别是发动机的用料，因为这个你是从外观看不到的。卡钳的出厂日期也是24年8月份，手把加热也是带的。来看下这个排气的造型，看样子也是重新设计的。外观上看好像是双触媒，因为欧5加的排放比较严格。当然这个是不是双触媒也不能拆开看了。后刹车棒的生产日期呢也是24年8月5号，后脚踏板的生产日期是24年9月19号。那这些都不是库存件，都属于新订购的。当时700MT 上工信部的时候，我就有点意外，因为我知道的这个车在国外卖了好久了，我以为还是继续会在国外卖，国内就不卖了。这个价格杀回国内确实是杀疯了，这应该算是2025开年第一卷吧。可能因为是海外车型，所以你看电瓶上的标签都不一样，不光这布线比较工整啊，而且一些插头啊都有中文标识，背面是英文标识，哪怕新手去拆的话都知道这个插头是干啥的。这个设计挺友好，希望春风一直保持下去。这边拆掉油箱外壳，油箱的实体是被这个外壳包裹的，然后油箱是长这个样，大家欣赏一下。掀开油箱就能看到空滤了，空滤跟储流箱700的是一样的，或者说跟春风650也是一样的。油箱端料给大家看一下，这个走线确实不乱。然后这个呢就是它的空滤。空滤呢不算难拆，因为我这是要把发动机抬下来，所以说要把空滤拿掉。正常换空滤棉的话，就中间这个片片往上一抽就能换了。来看一下这边的插头，那同样啊，插头上面都是有标签的，插头没有乱堆乱放，都是被固定起来的。有这个标签，不管对车主还是对修理工都是很友好的。高压包呢也是属于改进型的。这一个应该是春风的物联网模块吧，出厂日期是24年9月份的。它的节气门呢是拉线的，不是电子的，这个价格肯定上不了电子油门。然后喷油嘴的线呢上面也是有标签的，因为它区分1缸和2缸，所以大家看一下标签上都有标志。散热风扇用的是松下的，也是好东西啊，总算让我找到了排气的出厂日期位置。这是劲浪的排气吧，然后是24年9月份的。以前雅马哈的排气就是劲浪的。节气门上的几个传感器呢也都是博世的，甚至这2个氧传感器也都是博世的。博世的东西都不便宜，这个大家应该都知道。喷油嘴也是博世的。这样来看的话，700MT 它也不是库存件拼凑，而且零配件也不是说用廉价的件来凑合的。ABS 棒呢用的是瑞丽的，看看它的出厂日期是24年7月份的，整流器是24年8月份的。保险盒呢在这里，它有一个防水皮覆盖，这个位置还是比较好操作的。好了，发动机就抬下来了，怎么感觉抬下来发动机的车就跟鹦鹉被拔光了毛似的啊？今天的主角就是它，700MT 的发动机。一会儿带回我的工作室，把它给分解了，拆解看一下，在看不见的地方有没有偷工减料什么的。春风700MT 发动机拆解，来看看价格不到3万的700MT，对比当初5万多的储流箱700发动机是否有缩水。再来看看零件日期，
毕竟发动机的用料外观是看不到的。离合盖的出厂日期是24年9月25。来看一下离合，离合依旧用的是日本的富士的滑动离合。春风的650呢用的是长兴的离合，楚留香700呢用的也是富士的滑动离合。咱就不说富士离合多好了，最起码富士离合的采购价格比别的离合要高。来看一下，这个是富士的标，离合的日期呢也是24年7月份的。离合器是没有缩水，用的是纸基离合片。国产品牌用富士离合的还是比较少的，主要原因还是价格贵。下一步再来看看离合大鼓，因为有的厂家呢为了控制成本，它只采购富士的离合片，或者说只采购富士的离合小鼓。这个离合大鼓呢也是富士的，所以呢离合整套都是富士的。看一眼轴承，在内圈看到 TMB 了，那这就应该是日本的 NTN 轴承了。分类是长寿命轴承，轴承也没有缩水。顺风发动机轴承用的一直都很好，用 NTN 比较多。最后拆到档齿，再给大家确认一下轴承。拆掉缸头盖，这个缸头盖呢跟春风650是不一样的，它有了个2次回气，所以缸头盖做了一个重新的设计。大家看一下这里就知道了，它有回气的孔。700MT 的发动机型号呢是283MU。然后楚留香700的发动机型号也是283MU，但实际拆下来两台发动机还是有不一样的。好，看一下缸头，缸头的出厂日期是24年9月份，压盖上面的雕刻就是生产日期。再来看一眼胀紧器，这个是机械式的胀紧器，楚留香700呢是油压胀紧器，胀紧器的出厂日期是24年7月份。胀紧器不一样呢，缸头就会不一样，主要体现在这里。油压胀紧器中间只有个洞，所以说这个缸头呢跟楚留香700是不一样的。让我手指这里面油道也不一样，因为楚留香是油压胀紧器，它这个地方的油路啊有个指挥阀，但是700MT 是没有的。机械胀紧器的稳定性会更强一点，而油压胀紧器呢对石龟链的寿命是有帮助的，所以这俩是各有千秋。看一下凸轮轴，凸轮轴是球磨铸铁的，然后做了氧化处理。这个工艺跟春风的650和楚留香700是一样的。到现在大家没看到缩水是吧？来看看气门挺柱，相对于春风650来讲，这气门挺柱的顶部还做了 DLC 工艺处理，相当于是升级了。DLC 工艺跟大家讲过，就是相当于金刚石涂层。拆掉缸头，咱们再来看看气门。气门是我们江苏的长营气门。大家最熟悉的性能猛兽铃木 GSX-250的气门也是长营的，已知春风650和楚留香700是陶瓷钢。来看看这700MT 有没有缩水啊？目测一下，还是陶瓷钢。打个光给大家看一下，电镀陶瓷气钢，看着表面锃亮，而且这个航模纹看样子应该是升级过的。这个钢呢是江门的朝阳气钢做的。关于这个航模纹的升级，我专门问了一下他们，确实得到了肯定。因为这种航模纹啊，在汽车界已经率先开始用了，这个需要设备升级才能出来这种航模纹。好，看一眼活塞，活塞顶部有点黑呢是正常的，因为装吸气器活塞上面是要抹机油的，所以刚开始用上面就会烧得乌黑，不管谁家都这样。活塞呢是锻造活塞。这650可不是锻造活塞啊，这活塞的用料也是拉到顶了，化油器清洗剂喷一喷，立马干净了。活塞顶部做了微糊氧化工艺处理，裙部是二硫化钼。活塞环是安庆的 PVD 工艺的活塞环。活塞相对于650来讲是升级，相对于楚留香700是没变。来摘掉它的档齿，咱们就能看看轴承了。看一下，是日本的 NTN 没错，这边有产地是日本浙潘。看一下档齿，档齿是秋田的，这边能看到秋田的标，24年8月份的。像宝马啊、KTM 啊这些也在用秋田的齿轮，这个就不用多介绍了。目前来看呢，这机器用料是真的可以，相对于这个价位，发动机给这个用料是相当的实在了。大家翻一下我之前的拆机视频就知道，在国产的双缸发动机里面能给到这个用料的已经是很罕见了。过桥齿24年6月份的，也是秋田的，开发动机的时候刮了一道，我朋友估计得心疼。春风这块对发动机用料确实挺舍得的，这个是实话实说。这个机油底壳的构造也是有点不一样，它的放油螺丝在侧面，像650的放油螺丝在底下。都看到这了，喜欢的老铁给咱点个赞啊！
你说这要是穿越回5年前，你跟大家讲700排量的车不到3万块钱，别人会不会说你是胡扯？5年前3万你只能买个 DL250吧。先看一下平衡轴瓦，平衡轴瓦呢是祥盛贝克的，是同级瓦。把副轴轴承拿出来给大家看一下啊，它是日本的 N4K 的，上面直判，说明产地也是日本。磁电机转子这里也能看到生产日期是24年8月份的。看一下这个丈段式连杆，大家看不到接缝吧？这就是丈段式连杆的优势，它的唯一性好，精度高一些。正常的连杆上下是有接缝的，但是你们看看这个丈段式的，基本上看不到缝隙的，会让你误以为它是一体的。看一下曲轴，大家看一下它的合膜线是宽的，说明是锻造的曲轴。它中间的蓝色呢是高频淬火，这跟楚留香700是同一根曲轴啊，各母钢的锻造曲轴。曲轴的出厂日期呢是24年7月份。下面这个22233呢是配瓦用的，它代表着曲轴的公差。石龟链呢是整合的强化型石龟链啊。对了，看一下曲轴瓦，曲轴瓦呢也是祥盛贝克的。同级瓦，然后出厂日期是24年2月份，这是它的平衡轴，上面也有生产日期，24年5月份的。这就拆完了，用料是相当可以，没有任何缩水，还有升级，锻造活塞啊，陶瓷钢 DLC 工艺的气门挺柱，然后是复式的离合。对了，气缸的航模工艺也有升级，然后依旧是丈段式的连杆，进口的轴承，用料是很能打。非常对得起这个价格，我现在得把它装起来。我朋友急吼吼的要骑车呀，这个装机过程呢就不细拍了啊。中钢给它套上，凸轮轴呢给它装上，我再给它呢贴3桶安妮的 SP 级的全合成机油啊，机油葡萄味的，带上天灵盖，螺丝打好扭力，搞定。装完了啊。防冻液加好了，哎呀，机油没加好，哎，弄两下给拉了吧。OK， 那我们来看一下这个车啊，它应该是没有动力模式的，没有动力模式，然后后轮的 ABS 可以开启关闭，然后 TC 可以开启关闭。然后动力模式就没有了，或者是也可以这样，就长按这个键，如果长按这个键的话是，变成 Off Road 模式啊 ，Off Road 模式，这个时候默认 TC 是关闭的，然后 ABS 也是关闭的，然后再按一下就打开了。那或者是另外一种关闭 TC 的办法，就是我们进入 Set 界面，然后在这里单独关闭。好，那我们下面来看它这个车1档能不能破百。78.8。107.2。下面呢，咱们就直接来测它的100公里加速性能啊！测试执行机车圈加速测试标准，测试环境温度是8摄氏度。经过实测呢，这部车100公里加速耗时为4.5秒，2档破百。打开机车圈拉力车实测加速排行榜对比，目前暂列14位，是跟川崎的 Versys 650还有 QG 的骁650加速成绩是一样的啊。这部车的发动机它在4000转左右的时候啊，有一个比较明显的共振啊，除了屁股啊、手脚这些部位之外，它这个前风挡啊也会跟着一起嗡嗡嗡的震啊，在这方面这个感觉不太好。再一个呢，是它挂档方面啊，感觉有些生涩，有时候勾的我这个脚趾头有点痛啊，不知道是不是新车的原因。当然了，我相信换好一点的机油是可以改善这2个问题的。另外呢，这部车的油门啊，我也特别感受了一下啊，
因为之前那个楚留香刚上的时候，它那个油门延迟是比较大的。那这台车换了拉线油门，并且重新调整了这个 ECU 之后，我感觉这个油门已经是挺正常的了，没有什么问题。OK， 关于这部 MT700的所有测试数据啊，